注意看，豆腐裡加入1勺麵粉，用手抓一抓，早起5分鐘就能做出一道全家人都愛吃的營養早餐。做法沒想到這麼簡單，豆腐抓碎以後加少許蔥花、紅蘿蔔末、白芝麻，再打入2個雞蛋，調味加鹽、味精，再次抓拌均勻。早餐鍋裡噴油，舀1勺豆腐糊糊，用勺子整理一下，中間壓一個小窩窩，放1勺蛋黃，加點黑芝麻更香。開小火煎至兩面金黃即可，全程5分鐘左右就可以出鍋了。以後豆腐您就像我這樣做，軟嫩鮮香，營養又好吃，家裡的老人孩子都喜歡，趕快去做起來吧。